继续来看《生命时报》，说生活当中呢，相信不少人都有这样的习惯：吃剩的饭菜准备冷藏的时候，发现呢这饭菜温度比较高啊，就决定等这个饭菜凉了再放进冰箱。之所以这样做呢，一是担心这对冰箱不好啊，有损使用寿命；二是担心热的食物水汽太大了，容易串味儿。其实啊，为了食品的安全，饭菜应该趁热放进冰箱啊。有科学研究发现，温度下降到60摄氏度的时候，就有细菌开始生长了。温度降到30摄氏度到40摄氏度的时候呢，细菌们会表示，我很愉快啊，繁殖会非常的旺盛。降到4摄氏度的时候，大多数细菌消停下来，进入到了休眠的状态。因此，4摄氏度到60摄氏度也被称为食物的危险温度带。